即使是免疫力正常的成年人，每年平均也会发生2到3次呼吸道感染。对于怀胎10月的准妈妈和需要哺乳的新妈妈们而言，在养育幼小婴儿的头几年中，遭遇呼吸道感染、咳嗽等症状也是非常常见的情况。咳嗽会对胎儿不利吗？这是不少准妈妈非常担心的问题。美国国家出生缺陷预防研究显示，母亲在妊娠早期出现伴发热的感冒或流感，与胎儿的出生缺陷有关。但如果没有发育热，则未发现胎儿的出生缺陷情况出现变化。研究认为是发热与先天畸形的发生有关，而未发现感冒中的其他症状，如咳嗽会增加相关的风险。妊娠期咳嗽的诊断，如果疑似肺炎，医生可能会建议胸片检查。即使是在妊娠期，拍摄胸片对于胎儿来说也是安全的。估计胎儿一拍摄胸片的辐射吸收量 0.01 弧度，该辐射剂量远低于引起任何近期或远期不良反应的剂量。尽管如此，建议孕妈妈进行胸部 X 线摄像时，也应穿戴一个纤维裙，以使扩散至胎儿的辐射降至最低。呼吸道感染相关的咳嗽，妊娠期妈妈的普通感冒和非妊娠期一样为自限性，一般不需要药物干预，而常用的复方感冒药物中的某些成分会增加不良妊娠的风险，比如孕早期使用减充血剂为麻黄碱，会增加胎儿消化道畸形的风险。所以考虑到药物的安全性和有效性，不推荐孕妇口服这些复方感冒药，可推荐吸入湿化的空气或热蒸汽改善咳嗽和鼻部症状。可以用对乙酰氨基酚应对感冒相关的咽痛、头痛和发热，鼻窦炎和上气道综合征相关的咳嗽，哮喘相关的咳嗽。患有哮喘的准妈妈在妊娠期间发生围产期死亡、子痫前期、早产或分娩低出生体重儿的风险平均增加 15%到20%。如果哮喘病情较重，未经良好控制，风险会更高。内食管反流相关的咳嗽，妊娠期的准妈妈在孕激素作用下，胃肠道平滑肌松弛、蠕动缓慢，内食管反流的发生率远高于非妊娠期，据报道可达到 40% 到 85%。多数研究发现，随妊娠的进程，胃食管反流症状的出现率不断增加，多数产后即可缓解。这些症状除了常见的反酸烧心、恶心的，也可能表现为咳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